Hello, 大家好。好久不见。你现在打开 Windows 11的开始菜单，任意搜索一个软件名称，看看能不能拖动软件的快捷方式并固定到任务栏。一定是不能的，对吧？没错，这是新版 Windows 11刚刚加入的功能。大家可以看到我的鼠标位置在这儿，在不动鼠标的情况下会出现一个窗格，在窗格中输入文件或者是软件的名称，比如记事本，按下回车键就可以直接打开。再来搜索画图，搜索设置，直接打开系统设置，是不是很像 macOS 平台的 Spotlight？ 今天就带大家实现这两个好玩且实用的功能。首先还是先将 Windows 11更新到最新版。打开 Windows 11开始菜单，打开设置，在设置界面左侧选择 Windows 更新，右侧点击检查更新按钮，在加入 Windows Insider 之前，这一步一定要操作，否则后面的更新过程可能会出现功能不完整。确定没有多余的 Windows 更新之后，点击 Windows 预览体验计划选项，点击打开诊断和反馈，打开发送可选诊断数据后边的滑块开关，点击后退按钮，点击即刻体验按钮，点击链接账号，选择 Microsoft 账户并点击继续按钮。输入自己的微软账号和密码，点击仅限 Microsoft 应用，选择 Canary 渠道并点击继续按钮。如果点击继续按钮没反应，可以按键盘上 Alt 加 F4 关闭当前窗口，然后重新打开设置并导航到该选项。再次选择 Canary 渠道并点击继续按钮，点击继续按钮，点击继续按钮，点击立即重启，开始重新启动计算机。打开 Windows 11开始菜单，打开设置，在设置界面左侧选择 Windows 更新，打开在最新更新可用后立即获取选项后面的滑块开关，右侧点击检查更新按钮，
等待更新完成。更新已完成，重新启动计算机。现在 Windows 11已经更新到最新版本，为便于观看视频，在桌面点击鼠标右键，选择个性化选项，将 Windows 11主题切换为默认。打开文件资源管理器，点击左侧的此电脑，在本地磁盘 C 点击鼠标右键，选择属性，点击详细信息按钮，点击临时文件按钮，等待刷新完成。选中以前的 Windows 安装文件选框，如果不清楚该选项， C 盘的大量空间会被占用。如果后续需要还原以前的系统，请不要执行该操作，点击删除文件按钮，完成删除垃圾文件的操作。现在尝试打开开始菜单，搜索任意软件名称，拖动软件快捷方式就可以固定到任务栏上了。接下来实现第二个功能，需要一个最近非常火爆的开源软件。首先下载软件，直接在搜索引擎中搜索 Flow Launcher。向下拖动页面，进入 Flow Launcher 的开发页面。点击右侧 Releases 下边的链接，点击这个链接进行下载。双击 Flow Launcher 的安装包进行安装。打开 Flow Launcher， 默认快捷键 Alt 加空格，现在就可以任意搜索文件、软件名称，或者直接输入要搜索的内容。Flow Launcher 默认常驻任务栏儿系统区。点击鼠标右键可以进入软件设置，在软件设置界面有一些定制化选项。系统启动时不显示主窗口，失去焦点时自动隐藏 Flow Launcher， 这个稍微演示一下。如果关闭该选项，按下 Alt 加空格，键盘快捷键，搜索任意内容，当鼠标切换到其他窗口，焦点位于 Flow Launcher 之外时，搜索窗格依然保持显示状态。启用该选项之后，当不使用该软件时，搜索窗格会自动隐藏。Flow Launcher 图标默认常驻任务栏儿系统区，启用该选项，图标就会自动隐藏。这个选项可以调整在不同显示器的位置，如果有多个显示器，该选项会非常实用。与上个选项不同，这个选项是调整搜索窗格在屏幕中的位置。全屏模式下忽略热键，当有软件处于全屏状态时，搜索窗格无法打开。禁用该选项，当有软件处于全屏状态时，
快捷键可以换出搜索窗格。其他选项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进行设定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该软件支持安装插件，而且自带插件商店。Flow Launcher 还支持不同的外观。同时支持自定义快捷键。以及支持 HTTP 代理设置。如果视频对您有所帮助，请留下一键三连。谢谢您的观看。